还要烤一下。在成都，美食是千姿百态、多种多样、丰俭由人的。在这里啊，我们可以用10块钱就吃到100年传承，将时间慢慢熬化成一锅卤汤的老字号小吃。韩餐式的卤肉骨髓，我从小是在隔壁的紫通桥街长大的，所以这个味道真的是我童年的记忆中的味道。而且他们家的卤肉骨髓做的很好的地方啊，一开始它的面饼是用明火炉先烤过的，然后加卤肉进去，再来2瓢卤汤，香到爆。它这个香料跟卤水的味道挺像的，老卤。现在的外号它锅盔外壳是脆的，然后香料味道浓但不苦，肉非常入味，肥而不腻。这个就是国营老字号100年老店的功底哈，太香了。卤肉骨盔配冰美式。我们也可以用人均1000元吃到仅成立2年就斩获米其林1星，更在今年以西南地区独苗的身份上榜亚洲50家餐厅，调和着山与海之味的中式韵味新派法餐。嗨，我是喜欢带你们探寻美食的肉仔肉，今天跟我一起去看看成都最近炙手可热的法餐厅到底是什么水平。刚一开场，开胃菜环节就颇有设计。我们先是被领到了一个独立的小空间中，而房间的正中央则巨细无遗地陈列着今天套餐中的各种食材，让人一下就勾勒出对这一餐的初步想象和期待。开胃小点沿用的依然是现代米其林餐厅的标准3道式，分别是海胆。它海胆真的是非常的鲜甜哈，里边有一些他们自己做的油浸小番茄带出来的那股酸味，其实很好的解了海胆的腻，我觉得还蛮不错的。蜗牛，很解腻的这么一个酱料，蛮好的。以及烧椒酱和乌梅蛋黄酱双重加持的肥厚烤鳗鱼。回到餐桌，食餐员盛上了风味黄油和酸种面包，并拿出了一罐养的面包酵母鲁邦种，试图让我们感受到这个面包的前世今生。来喊我们专业面包师来闻一下。感觉才闻了没好久还在发儿。调味黄油这东西也是米其林标配。风味黄油里边用到了豆豉、干贝，这个其实是中式调味逻辑里边非常鲜味的东西哈。我们经常说的豉汁酱也好 ，XO 酱，它放在这个黄油里面，我觉得还蛮合理的。这个跟味噌黄油啊有异曲同工之妙。现烤出来的欧包啊，无论是发酵、含水量和组织面筋都很标准。我的最爱黄油面包。风味嘛，由于教主的年纪还小，稍有欠缺，这也实属正常。接下来菜单的主环节开始，第一道前菜啊是来自法国西海岸肥美的 Mahen Oléron 生蚝。它这个生蚝好肥，而且它酱汁的基底是青苹果和猕猴桃哈，就是水果搭配生蚝，这个逻辑是非常非常通的。就猕猴桃的那个青草味，其实是很好的去掉了生蚝里边有的那种海味跟金属的味道的。这样的酱上都能吃出来，是鱼子酱，它是希腊鱼子酱的一种叫做塔瓦玛的一个东西啊，它是烟熏的那种风味在里面，然后再加上一点点放在下面的希腊鱼子酱来给到一点烟熏跟厚重的那种脂肪感啊，其实跟它那个生蚝的口感是非常搭的。第二道则是山与海的第一次碰撞，竹节蛏搭配福建马蹄笋。我还第一次见到长成这样的蛏子，朋友们。它这个其实有一点中式蒸蛋的思路的一种结合，用了蛏子的高汤去做蒸蛋的基底，就是这个蒸蛋本身非常鲜，然后再加上叠加鱼子酱，就是更是鲜上加鲜。我觉得很妙的是它在上面铺的这个笋跟蛏子的这个脆脆的口感，跟下面这个蒸蛋布丁的这个口感有一个很明显的反差，有兼顾到口感跟口味2个方面吧，蛮有意思的。第3道雪蟹汤饺。不过这山海交锋的2番战啊，主角好像并不是雪蟹本身，而是这颗被端上来的大萝卜。萝卜开会，这个味道好重。
然后这个黑色的是老萝卜干，然后这个年轻萝卜干 ，OK， 我可以用手拿一下吗？也可以拿起来，也可以感受一下它的那个香气。这个是不是老演员？肯定是老演员。10年的萝卜干泡出那种有点像类似于黑蒜的那种熟成的味道，非常的上头。果然，当我真正开始闻和品这个汤底时，我才发现雪蟹啊，原来就是另一种形式的味精罢了。这道菜中真正的台柱子是老中青3代的萝卜带来的那种厚重的、焦糖的、泥土的、青草的，同时又糅合了岁月沉淀出的各种游离氨基酸、核苷酸的复合风味。汤肉做的萝卜汤，简直绝了！雪蟹汤跟那个萝卜的组合啊，让我想起了成都人经常吃的一道菜，叫做连锅汤，就是我们煮回锅肉剩下的那个汤，它里边有丰厚的猪肉的油脂跟鲜味，用它来煮萝卜，超级好吃。就是这个是成都每家每户都会做的家常菜，它这个就给我了有一点那种感觉。第4道招牌主菜终于登场，山与海的第3次相遇啊，是势均力敌的舟山海鳌虾与发酵菌菇沙巴庸。这是个啥子啊？哇，首先海鳌这么大的海鳌虾真的是不常见的，然后它做的非常嫩，它是果冻状的那种肉质，里边的鲜味是很好保留，它给了稍稍薄薄的一点炭火的味道，我觉得炭火的味道可以更多一点，整体是非常非常鲜的。然后它这个酱汁很有趣，发酵的菌菇类来做的一个沙巴庸酱汁，油润的同时有非常多菌菇的那种木质调的味道和鲜味在里边，它跟海做了一个非常好的搭配，是这种山配海的感觉，我觉得这个菜蛮不错的，很鲜，而且很体现出中式的那种调鲜、东方的调鲜的这种逻辑。最后跟着下一支针。第5道时令海鲜，这是比目鱼和虾肉的组合。他说酱汁是用类似于端江草的那种草类来做的，然后配上了一些日本柚子的一些慕斯，酸调非常明显，然后加上它旁边配的菜是蚕豆这种就是很春天的味道，很青草的味道。但是我是觉得酱汁有一点太青草了，导致于厚度不够，它的油脂度不够。因为我们经常说做鱼你得用动物油脂来让鱼的这个味道更加的丰厚一点嘛，所以这个酱汁我感觉就薄了一点，但它整个比目鱼的鲜度跟它的虾的鲜度倒是没毛病啊，酱汁上我觉得稍稍有待商榷。然后在海鲜过渡到禽肉类菜肴的间隙啊，这里安排了一个清口冰淇淋。清口小冰，这个要点一个赞哈，就是重置味蕾的作用。这个确实比较清口。它是用梨子做的一个雪帕冰，非常的清爽。接下来就是我们的第6道起到定板作用的禽肉类菜肴了。由于我们一行3人是每人点了一样，所以我就有了全部都尝一遍的机会。首先是脆皮凉山乌金猪，它是那种脆皮乳猪，然后配的是甜菜树莓的酱，就是酸甜口的那种。再来是鸽子，做鸽子是用麻油鸡的那种方式来做的，然后它还滴了一些姜母油上去，就很福建那边的那种调味方式鸽子的嫩度我觉得完全没毛病，皮呢稍稍差一点脆度，这个麻油的味道调味我觉得非常的中式逻辑，还蛮不错的，而且很有一种那种中药香料的那种香味，我觉得还蛮大的。最后就是高级餐厅们的基本操作，和牛。说实话，我之前的预测也是，我觉得我点的这个牛肉应该会是最无聊的一道菜，果然如此它虽然说它的牛肉的肉汁里边，它有加一些老醋，给到一些这个肉汁更多的一些层次，微微吃得出来一点。但是牛排本身这种菜，相比起鸽子和猪肉来说，还是太无聊了一点。第7道是一个非常符合中国味的安排，因为当我们回看中文里吃饭这一词，会发现它既代表了进餐，也代表了吃米饭，这便是米在中餐中的地位豇豆和那个会搭配到豇豆、猪五花和鲜水杏鲍。所以在这个本土化的法餐套餐中出现一锅锅气十足、热气腾腾的包饭来收尾，我必须举双手双脚来赞成。那我们成都人经常说吃火锅必须配一碗蛋炒饭，然后吃蛋炒饭必须要配一碟泡菜，它这个今天是都给齐了的，不错不错。而且它这个饭是很有锅气的用刚刚那个所谓的新疆羊脂米来做的，它那个口感其实跟五常大米还蛮像的，但它这个泡菜真的泡得非常的好。哇，它这个泡菜好吃，泡菜好好吃。那个酸鲜感跟那个鲜度是刚刚好的那种洗澡泡菜的味道，可以。
但它这个冷吃牛肉呢，我觉得就少了一点甜味，就冷吃牛肉烧点糖，再多给一点点白糖，应该会更鲜更好吃一点。它的这个环节设计的就很有意思哈，因为我们常说的吃法餐也好，吃饭单也好，最大的问题对于我们中国人来说，没有饱足感，吃面包呢又不是很习惯。他给的这一坨饭跟这一盘冷吃牛肉啊，就可以给到一种很好的饱足感。我一直是觉得吃饱其实是一个套餐里面还蛮重要的一个部分，你满足的离开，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点，设计还蛮不错的。第8道终于开启了本片套的舒适区环节，甜点。番茄、草莓，然后跟紫苏也还是算蛮经典的一个搭配。下面水牛奶还比较浓哎，很意式的一个味道。之后，这是我们的第一道甜点啊，就是以这种清爽比较开场的甜点，我觉得我都会非常的喜欢。它是以澄清番茄汁儿做的一个泡沫跟水牛奶做的冰淇淋为主的这么一个甜品，它配的还有一些草莓，有一些紫苏做的糖片，整体的味道是非常清爽的，逻辑上是对的。第9道压轴登场，也是我们的主甜点了。说这里的甜点主厨师厨克莱尔达梦，就由众多元素组成的一个极简外观甜品，确实有几分巴黎甜点女王的样子。这是一个以巧克力莓果为基础的这么一个甜品哈，然后它上面配的一些脆片有黑胡椒跟海盐，也是非常跟巧克力可以搭到一起的东西。哇，非常有那种黑森林蛋糕的感觉，而且它的巧克力用的是那种酸度比较高的黑巧，是能对62那个，就是你能明显的吃得出来可可果的那种风味。做的元素还是蛮多的，你看巧克力里面巧克力慕斯，中间的果馅儿，上面的莓果冰淇淋，然后冻干的树莓和大米泡沫，还有脆片，还是蛮复杂的。这虽然是一道巧克力甜点，但是是一道非常清爽的巧克力甜点，就不是那种吃了会把你 hold 住腻住的东西。最后我们来到了茶歇小点环节，没想到这个设计啊也是丝毫不含糊。这盒不会说是我们的，我觉得可以。我吃完这盒轻轻松松。夹心部分我们会用到四川新香料的元素，3个颜色就是代表3种风味。好嘛，那我会不会3个都要呢？可以。谢谢哈。茶点还做了蹦蹦雪果啦，这个还是蛮上心的，说是用四川香辛料做的3种不同的风味，然后开盲盒的形式，让我来先尝一尝。红的那个。哇，这个不会是红油吧？哦，应该是法芙娜那个柚子灵感。哦，谢谢。红色的这个，他说是小米辣做的，你能吃到那种辣感，然后里边有一点点烘烤的那种辣椒籽的那个味道，但本身没有太多那种辣椒的香味。第3颗绿色的啊。绿色这个好熟哦，这味道。绿色那个是罗勒花椒，我是说甜感很重的那种香料油的味道。除了刚刚的川味巧克力糖果，这个由腊肉油制作的马德琳啊，也是深得我心。怪味马德琳，我怎么感觉它里面有一点腊肉的味道，然后有花椒颗粒的那个麻感，还蛮有意思的。总的来说，这是一个出品水准非常在线，流程知识标准，有设计有巧思，本土化也做得非常成功的压着中式韵脚的法餐套餐，1088元美味的价格呀，可以说是极具性价比，也非常配得上他们目前获得的这些荣誉。我也很期待明年、后年再往后，这个年轻有活力又充满天赋和认真态度的厨房团队会将这个餐厅带到什么样的高度呢？让我们一起拭目以待吧。如果你还喜欢这一期视频，请记得一定要帮我点赞、转发、投币、收藏，一键3连。如果你还想跟我一起去探索和制作更多的美食，那么请你一定要记得关注和订阅我们频道。那么咱们这期视频就先这样，下期视频再见。等等，不要忘了后面还有彩蛋哦。哇！看到了笋子，他就抱起笋子啃的呀。哦，他好配合啊！天呐，太可爱了，超级像我们家菊菊。对，真的，它尾巴真的跟菊菊一模一样。哇，它简直太配合了！喝水。首先我给它放一些水果，还有一些胡萝卜、那些南瓜啥的。我生活的好。比谁更高？它这种是比较，你看，找一个树干，很稳的，把自己搭在上面。
不知道的朋友们，这里要跟你们科普一下哈，小熊猫可不是大熊猫的崽啊，小熊猫跟大熊猫完全是2个不同的物种。小熊猫的英文名字叫 Red Panda， 就是红熊猫，就是因为它们的毛是那种棕棕红红的样子，然后非常非常的可爱。标准的熊样，对，长得很好看，所以是来集体之花。你看它那个屁股那个尾巴就短短一坨。它是啃树，那个是玩水，你拍到了吗？太给哦，他们咬了一口，它咬了一口，它嘴巴好燥哦，它现在是一半屁股泡在水里边呢。因为我现在有点热嘛，太阳直照着，就在里面玩水加上温。但是我们现在还好，如果说我们成都的温度上了20度，就会把它们收到那个内管去。它在洗脸，它在洗耳朵。你过来看，你看他们在咬，你看它咬打起来了，你看。我说这还打起来了。天，它那个熊爪子好大一个，你过来看它肉垫。吃这些竹子就像我们啃甘蔗一样，非常轻松啊，大风脆。你看它真的跟啃甘蔗一样，它会把外面那层青色的皮给它撕了啊，吃里面的那个竹篾。对，它还能做到边吃边拉。上面吃着，下面拉着，一点都不影响。出来了，好大一坨。换个姿势吧，他觉得他拉了粑粑，他不想睡了。2个熊猫宝宝，2个正在睡觉，好可爱啊！是好快，就是我要睡觉吧。他睡着了吗？他的眼睛？他睡着了。闭着的，眼睛是闭着的，熊猫为什么长个黑眼圈？就是为了把自己眼睛显得很大，然后起到一个恐吓的作用。今天看了好多熊猫，真的超治愈的。过了超治愈的一个下午。